接下来的这则新闻呢，要从2篇微博说起。首先，这条微博来自于中央电视台新闻频道的官方微博央视新闻，它以来自天空11460米的问候为题，转发了一条来自央视记者的微博。微博说：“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飞机上和大家打招呼，这里是国航的 CA4109，我们在从北京飞成都。现在飞机已经进入平飞状态，在这次航班，我国民航正在进行首次地空上网体验飞行。现在大家看到的信息是我在空中发出的，是不是很酷？时间是15点27。”另外一条微博来自于中央人民广播电台中国之声的官方微博，他说：“今后中国之声的记者可以一边坐着飞机，一边微博发布最新的消息了。”同样，他转发了央广记者从1万米高空发来的微博。念完这2条来自空中的微博，相信很多朋友都感到兴奋，因为这意味着从昨天下午开始，在飞机上上网已经在中国成为了现实。昨天下午，国内首架在飞机上能上网的航班首航，这个中国民航机上通讯的重大突破，让在飞机上发微博、发邮件成为了现实。CA4109，国内首架在飞机上能上网的航班下午首航。这趟国航北京直飞成都的航班，在空中实现地面和空中网络的真正互联，发微博、发邮件这些互联网生活，在飞机上同样能够进行。通过飞机上安装的一个内部的一个无线网络和卫星进行通讯，再通过卫星系统和建设在地面的主站进行通讯，地面主站再和国内的主要的网络运营商的网络进行一个连接。在这趟航班上，飞机起飞和降落的时候，同样需要关闭手机和电子设备。按照目前的技术要求，飞机飞行到1万公尺以上才能够开启上网服务。而飞机想要获得运行天地互联网络系统的资质，要经过严格的检测。在1万米高空飞行的飞机上，登录 WiFi 是怎么实现的呢？业内的专家说，这并非像想象中的那么高深。其实跟加尔德实现的这种无线网络与外面的互联互通，其实从技术上来说没有本质的区别，所以从技术难度上并不是很大。但是一旦它要在航班上运行，非常重要的一个考虑的因素就是对航班运行安全的影响，所以它要通过大量的实验来验证对于航班的运行是没有影响的。在美国，已经有1/3以上的干线飞机都安装了空地互联的上网系统，而使用这一系统的费用并不低。美国大概是几美元到10几美元1个小时，在欧洲的话大概是10几个欧元1个小时。从目前来看，在飞机上安装地空互联系统是一个趋势，而从我国航空公司的运行情况来分析，今后也会大力普及飞机上的上网服务，但是不会让乘客为此付费。